M60下了是吧？我杀了两个。Now detecting contaminated gear. 我又杀了两个。Hello， 大家好，我是 Flash 刘。今天呢，给大家带来第二个配装视频。今天主要讲的就是狙击套 One Shot One Kill。然后主要的套装我们需要用到阿尔拉蒂企业这一套专门啊，一个 A 小两个小翅膀这个啊，准确度、爆头伤和射手步枪伤害。射手步枪就可以理解为栓狙，但是 SVD 也算射手步枪啊，你大家可以记一下。然后斧的套装呢，可以选择道格拉斯与哈林企业这三条。不过为什么我没有选择第三个呢？是因为我的胸甲这个属性实在是太棒了，所以我不舍得，我就没有继续选用了。我觉得武器，因为这套的核心就是武器伤害，我们有高白字，因为你在如果你在 PVP 模式里头，有很多的时候它是有减 20% 暴击率的天赋的，所以暴击是比较难出，武器伤害白字是实实在在的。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首先讲武器啊，武器的话肯定要首先带射手步枪对吧，加爆头伤害的。射手步枪哪几个推荐呢？首先最高的白字 M700， 这个就是一发一发压的这把枪，你让看上单一发一发压的。还有一把呢，就是碳纤维，碳纤维呢能加更多的配件，然后呢手感也很好，但关键是上单是一次性上完，不需要一发一发压，各有各的优势，但是它的白字比较低。而且为什么我没有选呢？因为我没有刷到好的天赋，就这么简单啊。还有哪把来着的，我看一下，这个 SRS 这把枪也是不错的，拉栓是这里头应该是来说是最快的一把枪，拉栓手感也很好。我就先推荐这三把狙啊。第二个呢就是副手武器，副手武器的话，我们因为我的套路是要配合一个盾牌来防近身，就是打冲锋流，打一下小冲锋，所以呢你可以配合步枪、喷子和冲锋枪这三个套件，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可以选择芬里斯集团公司加10突击步枪伤害，也可以使用这个索克罗夫企业加10冲锋枪伤害这两个。而且呢，为什么要用这个盾呢？主要讲一下，就是比如说人家冲过来了，比如他从那里冲过来了，然后我被打残，我狙一枪没狙到，好，我立马切盾，可以开始跟他对枪。这个盾牌的主要作用不是说保我们的命，而是让对面少 DPS， 第一波的 DPS， 而我们可以把输出尽量打到他身上，最后的时候我们可能也残了，但是拼血我们肯定能拼赢，是这样一个思路啊。第二个呢，就是讲一下配件上面，
我们还是主要就是，虽然是叠式，就是武器伤害，但是还是走的是一个辅助暴击的。暴击这里的话呢，没有标准化的话，切换一下标准化数据啊，以后都用标准化数据来讲了，就是32.5的暴率，66的暴伤，168的爆头。觉得爆伤的其次是辅助增伤，因为如果 PVP 里头爆头是直接一枪死的，打甲的话应该是一枪掉了80%-90%的甲，但是暴击一枪就直接死了，还是很舒服的。然后我们开始讲一下关键上面的天赋啊，像这个地方呢，天赋我没有刷到好的，最好的效果是一个叫做毁灭加5%武器伤害的天赋，也可以使用一个叫做精准攻击加8%爆率的，都可以。然后词条建议是暴击几率加武器伤害，如果没有的话，也可以是武器伤害、暴击几率，或者是加护甲都可以。然后是背包，背包这里的话，武器伤害肯定得有的。然后这里很遗憾的有个电，没有电的话，我更想来一个就是暴击率、暴击伤，或者是加成护甲，这些都挺好的。天赋的话还是一样，这个地方呢有两个天赋的是最好，来一个。首先毁灭这个如果有尽量上毁灭，就是加5%伤害的，没有的话。加装甲、加暴率、暴击的都是可以的天赋，然后底下的话天赋一样啊，暴就是我们主要围绕着武器伤害、暴率、暴击，这里就有个爆头也可以的，还有这个手套啊，手套这个地方这个天赋，这两个我都在用，我不舍得洗，我没有别的了，我真的不舍得洗啊。接下来就是枪套，枪套的时候是暴击率、暴击伤害。武器伤害的话，好像我是没有在这个上面见到过有武器伤害这个词条，我就不太清楚了。现在总结规律还是没有刷到太多的。然后枪套的话，然后护膝这里，我是刷到一个叫做"鼓起勇气"这个天赋，我觉得很好用，因为我们枪上面的天赋。等会儿再讲，但我们先跳过来讲一下这里。我们枪上面已经有15%控制力了，进到掩体之后，我们有三十加，等等是多少来着？25加15，一共就40的武器控制力。这个缩进非常快，我们可以打闪身狙。就比如说人家这个头在这里，哗，打一枪，我们就缩回掩体，这样子让对面没有还手之力啊。你们也可以从我后等会儿后面传的 PVP 视频里头看这具体怎么操作。接下来就讲一下武器天赋了，武器天赋游骑兵必备，可以说是必备，这个是神技啊，因为我们本身的白字就高，加上这个每5米增长2%，收益很可观。然后这个第二个天赋这里可以使用武器控制力，也可以使用加射程。也可以用大弹匣，就是武器弹匣容量，但是现在装备因为不够多，就是你有这个游骑兵就可以用了，其他两个你可以不用管，你可以不用管，说白了就是有游骑兵就可以用了。第二个辅助枪的天赋，我个人建议，第二天赋有射速或者第一天赋有精密计算，这其中之一就可以用了，有两个更好，为什么呢？你看一下。我交了双的大弹匣，是61发子弹，就是说我前面31发的子弹是有978的射速的，一把步枪、狙击步枪，火力十足啊，拼枪完全不虚。哎，然后手枪啊，上次视频我找了半天没找到，这次我终于刷出来了。停倒滚装备时翻滚可以移除燃烧、出血、中毒的这个状态效果。其实这个 PVE 更好一点，PVP 建议上这个充分润滑。但是为什么我现在带这个呢？因为我这个狙上面有一个充分润滑了，就是加切枪速度的，就是切换速度加10%。可能你看不出来，但其实还是有提升的。在 PVP 里头，因为我不是竖这个盾嘛，我是有一个换枪过程的，这个还是挺有必要的。如果多带一枪就能把对面打倒，那是多么爽的一件事情啊！最后呢，我们再讲一下，就是这个插件这个地方，还是如果你有攻击模块最好，然后词条就是武器伤、
对装甲伤害，然后再是射手步枪伤害。然后这个地方还是这个地方就是个性能的，但还好我这个加化学物质发射器加护盾技能强度都是两个我用的技能，也还行啊，也还行，就不细讲这个插件了，有往好了插就行了。接下来就是讲技能啊，技能还是主要的回血技能就是化学物质发射器。在上个视频中你们也看到这个回血效果，即使是技能强度很低，回血还是很速度的。然后第二个就是盾牌，刚刚讲过了它的主要打法和用法。这一套总结一下的话，就是拉距离，最好的交战距离是在20到30米之间，然后对自己枪法比较有自信的啊，不要太满，你的枪不能太满。这种现在这个 build，你如果打中了，基本上能一击必杀，就倒地上，然后第二枪补交就 OK 了。但如果那个你十枪能空个七八枪，那就别玩了。这一套还是有一点操作要求的。马上呢，我下面才会讲一个，就是关于到底具体怎么洗装备词条。因为你们看到没有，这底下天赋上面有一个箭头、横杠和圆圈这些东西。明天我会出一期专门讲如何洗装备的视频。谢谢大家，这一期就讲到这里了。